是伊州盖多的啦。现在的时间非常的早，是还没6点，5点40分，又来到码头了。看到这个船，应该就知道我要干嘛了吧？待会呢，我这一位渔夫太太要跟着我的先生，还有他们的其他同事们一起出海捕鲑鱼。今天呢，就跟着我一起去看他们怎么捕鲑鱼吧。现在是10月底，早上的气温是现在只有3度，我现在非常的，我觉得蛮冷的，而且等一下要出海嘛，所以其实会更冷，会比陆地上更冷。这一艘就是今年新买的渔船，那待会我们就是要搭乘这一艘船出航咯。现在渔夫们他们还在他们的公司那边集合，待会才会一起过来码头这里。那他们会先来把这个渔船的引擎先打开，这样先让那个船热。所以现在那个船现在是启动的状态。像我先生渔业作业范围离码头还蛮近的，所以他们其实出航的时间不需要太早，5、6点左右出发就可以。可是其实有些其他家公司他们的作业地点比较远一点，像是整个知床半岛的沿岸都是分别有不同的渔业公司在负责的区块是不一样的，这样。所以有些人比较远一点的，特别是像是在知床半岛的知床甲的尖端那边，他们可能光开船过去可能就要1小时半或2小时之类的，所以他们集合时间又会更早，2、3点就要起床这样。我现在是4点半啦，他4点半起床就可以了。这个里面是冰块。会利用进港之前的一点小空档，抽一根烟休息一下，或者是喝一杯咖啡，罐装咖啡，然后就要马上进港喽。现在是早上7点20分，还没有其他渔船呢。不过毕竟先生他们的渔场呢是离码头最近的，所以要回来也超快，根本就刚才
爱结束到回来5分钟不到的时间。蓝色的盒子，地板上蓝色盒子，里面是有消毒的，消毒过后才能踩上那个分类台。后面的这些站在那里看的人呢，有些是渔会的人，然后有些呢是买家，他就在看今天的渔货好不好，品质怎么样，然后决定出价。出价他们都是用平板去写价格，然后最高者就可以获得最高的那个公司就可以买到这个渔货。这样，他们现在在这个分类台去做分类。就是有分1等、2等大小这样去做分类，不同的等级当然价格就不一样。然后除了鲑鱼之外呢，也会有其他的鱼种，像狮鱼或是刚才那个很小的鱼。地板上呢，那个还有水母，没有经济价值的东西，所以他们就会放在那里，之后会把它丢回海里。这上面是观景台，大家都可以从上面看他们的作业流程。又有一艘渔船入港了，不知道他们今天渔获如何。我回到码头了，好冷哦，我要流鼻水了。现在呢，8点左右，我们就是早上5点45分左右出航，然后回到码头是8点左右。是其实每天看每天的渔获量不一样，所以回程的时间也不一定。那今天呢还蛮少的，就是鱼量，我还不知道到底有几吨的鱼量啊，可能有吨吗？他们早上出航，然后捕鱼，然后到卸货这样的流程之后，渔夫作业的流程之后呢，如果岸上没有其他工作要处理的话，其实有可能8、9点，早上8、9点就下班。早一点的话啦，还有其他工作要处理的话，像他们今天刚才回程之后，其实有一半的人又回去海上了，因为海上还有一些可能有需要处理的，就是作业流程这样子，所以他们又回去，其他人又会回去到公司，这样一部分人回去公司那边，可能也有陆地上的一些作业流程。所以刚才问先生，他今天应该是中午左右会结束工作时间很不一定，有时候早上8、9点就回到家，或者是11、2点回到家，或者是下午2点、3点回到家也有可能。一天的工作时间可长可短，就是完全看当天的一些渔获状况啊什么的。今天跟我一起出海，好玩吗？大家喜欢这样的内容吗？那因为在船上的关系，引擎声还蛮吵的，所以我其实也没有办法做太多的说明。那还是希望呢，今天这样的影片呢，大家会喜欢。那如果想要再看什么样的渔夫生活、渔夫太太的生活的话，也可以留言跟我说。谢谢，拜拜，下次见啦。